这个不能太快，这个太快了打不了。六十多差不多。这个六十多还可以。知道这是干嘛的吗？镜头的移动啊，镜头移动不能太快。我们这把是辅助，崔斯特辅助，崔斯特辅助也可以 C 啊，只要你水平够也可以 C。对，没错，卡牌辅助可以玩的。这里给个视野，没人啊。看上去不错，来帮忙打一下。走了，卡牌的被动不是白给。对，是的，是这样的。偷钱，主要是到六级之后，我们这个辅助能支援啊，能控人，偷钱，我们就不停的切牌去偷钱就好。火男的进攻线比我要强的，啊，偷钱，他们二了，我要走位，这闪现还是得交的，用牌砸他。这闪现不叫我死了，可以，又偷到十五番，他手比我长，而且伤害比我高，这我们要找机会打一波。Q 一下，不好甩中，红牌蹭他，这个兵他吃不掉啊，不好骚扰他。好，可以打到了，他在不停伤我们的辅助，我吸手来，火男辅助还是要比卡牌强多了。红牌，哦，我动不了。哇，差一点，还好治疗开的及时。这火男伤害太高了，关键双控，像他们这个阵容呢，很怕打野，他们很怕打野。我们打野以来，这种没有位移的是必死的，配上我这个控制，哎，死了，估计是被定住了，估计是被定住了。卡牌辅助不是垃圾，你看要这我们这个组合垃圾知道吧？现在打不过是很正常的。火男的三个线能伤害多高啊？加上这个镜还能接上连环控，啊，他很轻松的 A 出第四下，那个伤害非常高的。这不是我们卡牌垃圾知道吧？是对面这个组合太那个了，太强了，我们这个组合太弱了。卡牌的话，对线的确没那么强啊。那也不能说垃圾，你要看我到六级以后，你看我满场飞的时候你就知道了，就还可以，那你就会觉得还可以，知道吧？现在是可能有点垃圾。好的，我手比较短啊，谢谢了。我们这个短手呢，不太敢轻易的这个走上去给黄牌，会被他火男定住。我一旦被定住就跑不了啊，他的镜很容易就接上一个空。我们只能敢在远处甩 Q。好，甩到了，就再甩，很好，哎，舒服。把他这个眼抬了，他没法骚扰我。
你敢来？一单都有多大？你真当我没输出过？你真的是，啊，这个不难得。你真当我没输出？我的卡牌骗术加上万能牌还是很痛的。快速推线，甩他！哎，对了，我并不是要甩兵啊。你看我是没有打兵的，这个要吸手蓝哟，搞错了。行，回家，可以的。火龙吗？行，我可以陪你打。哎，我们踢过来吧，或者 TP 帮忙抓包中啊，抓包下。他们要插眼了，很好。哎，那你跑不了，就差 ADC。好的，差不多，万能牌就差一下，漂亮。好，这也得死。不行，我不能追了，我没有追的资本了。回来补刀吧，快快快，反正刀漏完了。我们这个是因为他补不到我们才补的啊。怎么这么调皮呢？行，撤。我有踢的，我可以飞上。这线不太好，我们来一个这个。做个戒指吧。TP 过来。抓一波，很好，我们队友在的，上当了，好，吃个药 ，OK， 哎，可以上，哎呀，这剑圣如果继续上的话，我下一个黄牌就把他们收了，我有闪的，行吧，那就和平发育。我六了，我可以飞的，我可以直接飞的啊，飞到他身后，但我不知道我的队伍会不会明白我的意思。我们可以考虑飞中，中路是没有位移的英雄，他们应该回家了。好的，能飞，能飞，能飞，他死了。哎，这么用，你没想到吧？哎，我有这个东西的呀。随便杀的，哎，配合的不错。我有金身的呀，没想到吧，我的大招还可以这么用。我们推一下啊，很好，我们就变成了一个刺客。先出金身。这火男肯定出来，又买个阵营放在这里，再把他排了。感谢 B 战班花胡莉亚的飞机，感谢胡莉亚。这波我有闪，打野来他们肯定是我闪现黄牌啊。他们这个组合对线很强，但是很害怕打野的啊。我们这盘打野就频繁来下就好，绝对有收获。排我也。没关系，我来把他视野排了。你又跟我睁眼，你睁不了，兄弟，你睁不了，摔死你！来上他脱节，这个人，哎呦，这个不好搞，说实话，真不好搞。哎，这他们这组合太强了，说实话，真的是组合太强了，知道吧？你看他中了火男一套之后就没血了，这近在超远的距离就可以接输出，都没办法阻止，没办法阻止。讲道理，这个是真没办法，这是我们组合问题。
这真的是因为组合问题啊，没有什么操作空间，无所谓的。哎呀，我在塔下，你拿我还有办法啊？他们的血量不多了啊，我觉得可以收一收，可以搞，可以搞。这个牌给的不谈吧，是给大爱，哎呀，早应该给了。哎，对了，我就准备上去先点燃了，我怕我队跟不上。可以，我这波很细节啊，我是没有第一时间交闪的。虽然我知道他晕住我了，我已经知道他下一步一定会甩那个 Q 技能晕我，但是呢，我还是很稳，就一点都不慌，先把我的黄牌甩出去，在空中的时候交闪现。哎，在空中的时候交闪现。当那个烈焰烙印离我还有0.1厘米的时候，我就闪掉了。我有疾跑，但是呢，我队友得配合，不然这个反击风暴我杀不了他。他反击风暴快好了，你知道吧？他的反击风暴，说实话，这个没办法，我只能帮你复仇了。我只能帮你，这没办法，说实话，有闪。哇，这个线还行，还行。嗯哼，看到个这个东西啊？嗯，哎，还可以啊。这个帮他控下线，这个线有点糟糕。这线有点糟糕。不然这狗头走上来，他损失很多兵的。好，我们把这三个线控在这里就好啊。然后回城，看一下我的金身已经够了。OK， 这样的话，这个内侧是上来线就很舒服。好，赶快下去，不然我们 ADC 要崩了，完了要冲塔了。这火男胆子有点大。哇，这控制真没脾气，往上走，对，走出去，走出去，没事了。来啊，剑圣，小心，也应该有视野，应该有视野。好像他们已经跑不掉了，完了啊，已经跑不掉了。有人踢了，这个好像有点难。好的，大招给的不错。怎么说？管我一波，管我一波，给你插个眼排一下，给插眼排一下，排一下，排一下就算了，别追了。插眼排一下，哈哈哈哈！这些人，哎，我就进追啊！啊！我靠，这些人。太 low 了吧！哎，我们 ADC 直接溜掉了。如果 ADC 不溜的话，配合这个中路反打就非常好。这没办法，这么针对我一个辅助，我很无奈。黑一波下路，大招李时真地皮。行，我才看到，我才注意他的 ID。 可以飞，可飞啊，可飞，这个位置可飞，死了。这个点燃没事，先走位，注意走位就行，走位，哎，这只需要走位，不然的话呢，他会把我们晕住，一套伤害很高的。好，这一块都没有视野，非常好，我们就把视野给拿放一放。这个地方啊，眼位要放针，绕过来之后呢，再在这里放个针眼，这整个下路呢就照亮了啊，整个下路就照亮了。这一块都不需要放，他们除了从正面这个后面过来抓，其他的我们都能看得到啊。这两个眼位很棒的，我们躲在这里阴一波，来到我这个地方来阴一波。
可以的，他不知道我在这里，非常好，好，他死了，注意，哦，他有那个，但是我们好像差不多，好的，非常好，没关系，我死不了的，因为我有钉。哎、啊，盲僧来了，勾引一下，假装不知道，假装不知道，可以推，但是我们可以反杀的。好的，上当了，拉开，点他走位，没脾气，哎、啊，要打要聪明，知道吧？哎，要聪明，那这波我们就很聪明。其实看到盲僧了，但就不走，因为我有闪，不怕的。我们 ADC 在，对吧？这个盲僧也比较瓦。我给头，什么意思？他们在说什么？吵架？行，吵起来了，嘲讽武器大师七个头，这武器大师有点肥，我们可能要针对他一下。什么大娘？来，你继续去，阿宇，我们来做视野啊。这个眼不能拍，最后一下不要拍了，危险。没事。来中路，中路，中路，他们好像在送了，在送了，在送了，不知道为什么，在送了，在送了，吵起来了。耶、yeah ！他们送了，为什么？发生了什么？李时真地皮挂机了。挂机了，可能是武器大师骂他们了，或者他们两个人吵起来了，两个人对送内讧了。那这把已经赢了呀，对吧？已经赢了。零杠五的野来中给四个头啊，来怪打野。这个盲僧的确看上去不是那么的会打啊。他们有点气，送了四个头。我单挑跟他的话，应该是能打一打啊，能打一打，飞他一把。好像有点难度。这个 ADC 的话，装备还是可以的。算了，不稳的情况下还是算了。我们毕竟是个辅助，对吧？来抓我了吗？六块，三个宝宝虫，火男，火男再送，火男再送，行，那我就把他头吃了，我有杀人珠的，他想杀我，还好我走位好。这个武器大师我们去针对一下吧，他们现在唯一的信念就是这个贾克斯了，我们去把他抓崩，他们应该就投降了啊。这贾克斯是最肥的一个，是三级，你打不过他。我现在把他上路视野全部做好，开始搞针对红牌。为什么要切红牌你知道吗？哎，因为切成牌都一样，他都会交闪。逮到，哎，很好，收掉，没事，我有那个了。哎，金身一开，勾引成功，我闪现拉开，黄牌给上，你杀不了我，给你个被动，看着你死，这是最气的。
站在原地不动了哈。嗯、感谢跟马老师学排位的爆裂飞机。OK， 一个野可以零杠六，还在嘲讽他零杠七了。清晰术，说实话，可以把这个技能删掉了，可以把这个技能删掉了，要么就改一下嘛。清晰术，清晰术回复50%的最大法力值，会友军回复20%，没啥用了。应该要改一改。这个在王者局的使用频率应该是零，零，没有人用。我来了，好，王牌给上。他很无奈，来，你打我，来，兄弟，哎，对了，他摸不到，距离控制的完美，跳斩不够，哎，不玩蓝，嘿嘿，他说什么？不玩了啊，点了，这点了，这个的确受不了，投了，投了，投了。大乱斗，那大乱斗呢？那，我们就说这个峡谷哎。峡谷，一群坑。脾气还大。为了个蓝 buff 吵架，行。他们的打野着实有点坑，像盲僧这种英雄的话，如果不是很会玩的话，啊，建议不要练他上分啊，很难，要求太高了，要求高不说，回报还低，后期还捞。还吃队友，你说这种英雄除了帅一无是处，除了帅啊，但是高手玩的话还是可以的啊。队友如果打得好的话也还可以。清晰术，是 MVP， 哎，可以。辅助拿。